2016年，北京城市副中心规划系统初步提出一环六横4纵轨网骨架，采用了新的地铁线路编号体系 ，M101为纵轴核心，承担南北贯通功能，被誉为副中心版的1号线。2020年12月公布的方案中 ，M101线起点是商务园，保留向西北延伸至东坝的条件，终点则是小甘棠，来保留向东延伸至朝北新城、大长线的条件，长度约23公里，车站16座，其中换乘站9座，未来可实现副中心与东坝、北三县等地区的连通，支持城市副中心与北三县地区协同发展，缓解北京中心城区方向的交通压力。M101线一期作为北京地铁3期建设规划的10个建设项目之一，于2024年8月正式开工。线路北起商务园站，大致呈南北走向，途经通州商务园、鹿苑居住区、运河商务区、城市副中心站枢纽地区、行政办公区、城市绿心市民文化区、张家湾世纪小镇等多个重要功能组团。一期线路全长约18.1公里，全地下辐射，设站14座。M101线属于地铁快线，其最高设计时速可达100公里，不过其平均1.4公里小占距，估计全程平均时速35公里左右。考虑到副中心还处于发展初期，客流相对中心城区还不足，正因为如此 ，M101线初近期将采用3A 编组，远期考虑线路延伸后的客流变化情况，再考虑3A 加3A 编组。尽管官方表述一期预计2027年开通，但估计压力不小，通车时间可能奔着2028年去了。